新北高工推动技职教育，培养学生在专业领域上的竞争力，引导学生及早探索，了解聚焦未来的就业市场。而校方有计划新建多功能产学大楼，提升教学品质，打造更好的技职教育环境。而校方的积极努力也获得新北市议员黄永昌的全力支持，为土城在地学校争取经费。目前我们的新北市政府也推，今年度刚好成立一个技职教育科，就是说，而且我们是新北第一高工，应该要赶快来培育这几个，我们有六个技术中心在这边，应该是让市政府未来推动以及培育人才有很大的成果成效。很希望说把有一个场域，而这个场域的话是可以跟业界做结合的，所以我们不只是在提供说我有一个训练场地而已，我们还是希望能够做一个展示的地方，是把各界的业界的相关的资讯能够涵盖进来。相对的，我们也借这个机会来让学生呢去做学习，让老师们事先跟业界的话做结合。新北市议员黄永昌协同校方在学校召开新建多功能产学大楼说明会，在地里长全员出席，肯定议员和校方的做法，提供学子技职教育，争取行行出状元的机会。而对于紧邻捷运海山站旁新建大楼停车场的部分，里长们都希望能够将停车的空间开放给居民使用。产业产学大楼没盖的话，那地下停车场都挪出了，不要讲了。所以一个政策的错误会造成很多老百姓的不方便，跟造成以后的后遗症。那我们校长也愿意说来配合我们，那我们捷运局是不是说也可以来体谅这个东西，我们要来解决我们捷运局海山捷运站这个停车的问题，来给咱斗三工一下，这大家是用安尼，吼，啊无今仔伊最讲，恁来是要创啥？你来做人客的吼。捷运开进土城，交通更便利，但捷运海山站附近的居民必须得忍受汽机车无处可停的窘境。过去地方里长早已多次提案，希望能够在新北高工这边新建停车场，解决停车的问题。这一次趁着多功能产学大楼的新建计划，渴望带给地方多一点的停车空间。但是学校一样愿意大爱的方式来跟社区跟周边来做一个共构，所以还有很多相关的细节会衍生出来，也希望各单位能够共体时间，把它当成自己的事，不要说我不住这边没我的事。捷运公司是在这边赚钱，他每一天有20,000人次在这边，他赚了蛮多钱的，也希望他们要来配合我们的，因为这次是客人来乘坐造成周边的交通影响，也希望他们来做一个回馈。新北高工产学大楼新建经费大约需要3亿多元，目前由教育局新建规划中。而因应捷运海山站周边大量停车需求，还有地方民意，交通局规划以产学大楼共构方式新建地下停车场，总经费约需要4亿5000万元，将提报前瞻竞争型计划来争取中央的经费补助。数位天空新闻土城报道。